病弱汉子尸骨未寒，魂魄竟悄然离体，浑然不知自己已入阴途。当阴司铡人的传闻钻进耳中，他才猛然惊觉自己已死。站在高耸入云的望乡台上，被杨氏亲人的万分牵挂，也使他开启了一场惊心动魄、穿梭于生死边缘的亡命之旅。在新城有一中年疾病缠身的汉子，名叫耿十八。耿十八从小身子就很弱，常年被病痛缠磨，没几日舒展日子。这日他病情骤然恶化，气若游丝间，已然明了自己大限将至的耿十八，虽强撑着一口气，对炕上的妻子说道：咱们永别只是早晚的事了，我死后你是守寡还是再嫁，都由你自己做主，能不能告诉我你是怎么打算的？然而妻子却始终沉默不语。见妻子不说话，耿十八又迫切地追问：守寡固然很好，但嫁人也是人之常情，我只盼你往后不要受苦，你若守寡，我走的也会安心些，但若改嫁，我也不会怪罪于你。家里连一小瓮米都没有，你活着都不能维持，生我一副道人家又怎能够活呢？事实上，耿十八是希望妻子能在他走后守住贞洁的，所以听了妻子这话，他只觉心口一紧，猛然抓住妻子的手臂，恨恨地说道：你怎么能这般狠心？话音未落，耿十八便咽了气。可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耿十八虽死，但他攥住妻子的手却紧握着不放。后来是家人们赶来，用力将他的手指掰开，妻子才得以挣脱。就在家人们在安排耿十八的后事时，他的鬼魂也悄悄离开了肉身。此时的耿十八尚不知自己已然离世，他只觉身子忽然轻快了些，便下意识地走出屋外。抬眼望见院外的街道上行驶着10几辆马车，每辆车上都挤满了人，神色皆是茫然。车身还贴着一张泛黄的纸片，上面密密麻麻地写满了乘车人的名字。耿十八正看得发怔时，一辆马车竟缓缓驶到他面前，赶车人戴着一顶破旧草帽，声音沙哑地催促他快些上车。耿十八也未多想，便抬脚坐了上去。刚坐，马车便咯吱咯吱地响了起来，木轮碾过路面的石子，载着他一路向前，渐渐驶向远处的雾色深处。没走多久，颠簸的马车忽然在一片竹林停了下来。耿十八正愣神间，身旁有人低声说了一句：这是到思乡地了。他心头莫名一疑，还没来得及细想，就听见赶车的2名车夫凑在一起低声交谈，声音虽轻，却被阴风吹得清清楚楚。今天阴司又铡了3个人。一听铡人，耿十八先是心头一沉，后是惊得脊背发凉。直到此刻，他这才知道自己这是已经死了。可一想到家中年迈的老母亲，待妻子改嫁后，又谁来给他养老送终了？无边的悲伤瞬间就攥紧了耿十八的心脏，眼泪再也忍不住顺着脸颊滚落。马车又行了一段时间，在一座高台前停住。那台子足有数丈之高，青黑色的砖石垒得严严实实，在灰蒙蒙的云雾里透着一股肃穆庄严。台上台下都挤满了人，不少人带着枷锁和脚镣，哭哭啼啼地顺着台阶上下。耿十八正看得发怔，就听身旁有人叹道：这便是望乡台了，过了这，再想瞅一眼杨戬的家，可就难了。听闻此言，耿十八心里一急，手忙脚乱地爬到最高处。他扶着斑驳的石栏极目远眺，朦胧间竟真的望见了自己家中的门庭院落。尽管一片模糊，但一想到家中年迈的母亲与无意的妻子，还是让他万分痛苦。就在他对着家的方向抹泪之际，忽然有一个穿短衣的汉子问他有什么心事还放不下。耿十八听他语气诚恳，便一五一十诉说了自己的困惑和不舍。于是那人让他和自己一起逃离这个地方。然而耿十八却担心阴司追捕，那人则保证没有问题。耿十八又怕台子太高会摔伤，那人让他只管跟着自己。于是耿十八不再犹豫，跟着那人就跳下高台，拼命逃窜。接下来他们一刻也不敢停歇，最终跑回了各自家中。当耿十八走进屋内，看到自己的尸体，他也一下子从梦中惊醒。醒来后，他只感觉浑身疲乏的像散了架，喉咙更是干得冒火，急忙朝着屋外喊要水喝。家人听见动静，慌忙端来一大碗水，连喝了3、4碗才缓过劲来。刚放下碗，耿十八就站起身，对着屋内虚空作揖拜谢，随后又转身跑到院子中，朝着方才梦中逃生的方向拱手致谢。妻子见耿十八这般反常举动，心中暗自猜测，他恐怕不是真的复生。
可连着观察了几日，耿十八吃饭和说话都与往常一样，并无其他怪异之处。妻子这才稍稍放下心来。说来也怪，自从耿十八复生以来，他的身体也渐渐康复，后来做买卖还发了大财。有意思的是，他对妻子的态度却变得十分冷淡，再也没有与他同床共枕过。